我可不来。今天风和日丽，鸟语花香，幼儿园里真热闹。上课了，老师好，老师好，上课了，上课了，上课了。孩子们，大风来了。是什么？吹嘴巴。听，大风又来了。吹什么？吹脚丫。好了，孩子们，今天我们上美食课，大家一起做一道美食，好不好？好，好嘞。让老师看看谁来当组长呢？老师，让俺来当组长，俺领着大家去找好吃的。熊大来当组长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没劲，我可不来。孩子们，安排好了就可以去找食材了。老师很期待你们的劳动成果哟。咱们去活动区集合，快走吧。是，走了走了。要注意安全。你们觉得咱们做些啥美食好呀？俺不知道，俺只会吃。我知道了，我们做烧饼吧。那是个啥？就是一种像太阳一样圆圆的饼。哇！而且金黄金黄的，像向日葵的颜色，闻起来香喷喷的，又香又脆，越吃越想吃。好想尝尝。那要咋做呀？这个嘛，我也不知道，以前都是爸爸买给我吃的。好可惜啊。不如咱们做水果沙拉，水果加蜂蜜。好，蜂蜜好。现在大家就去找最新鲜最好吃的水果。好。等等，俺咋觉得好像少了谁呀？少了谁呀？是奇迹王子。王子，跟我们一起去摘水果吧。我可不来，你们去吧，本王子要睡觉了。我才不想干活呢。熊二，接住我。快点快点，那我扔了。再来再来。好嘞。别着急，还有呢。俺接。在这里在这里。这么多。又一个。好了，水果都够了，第二个任务，去收集甜甜的蜂蜜。是奇迹王子来了。琪琪，你咋比俺还爱偷懒呢？跟俺们一起去找蜂蜜呗。就是啊，琪琪，跟俺们一起去嘛。不要不要，我可不来。快跑啊！熊大呢？俺在这儿呢。你们看。熊大太棒了。不就是找到蜂蜜了吗？有什么好高兴的？没劲。洗水果呀，洗水果。跟我们一起去洗水果吧。
我可不来，身上会弄湿的。孩子们，大家要讲卫生，把水果洗干净哦。好啊。好累呀、啊！哎呀，光头强，偷袭成功！好好玩呀！孩子们，孩子们，大家注意安全。吉吉，一起来做沙拉吧。对呀、啊，我们叫上吉吉丸子吧。哦，算了吧，反正叫他，他也不会来的。再说，我们都快做好了。是啊。他们怎么不来叫本王子呢？去提醒一下他们。哎。王子只是路过，我可不来，真没价。吉吉，告诉老师，大家都去找水果的时候，你去了吗？没有。那去找蜂蜜的时候呢？没有。那做沙拉的时候呢？吉吉，只有参与了劳动，才能和大家一起分享劳动果实，这样才公平，明白了吗？我对不起大家，我错了，不该偷懒不干活。老师，是我不对。那你答应老师，下次可不要再偷懒了。老师，我保证不偷懒了。孩子们，吉吉也认错了，这次就和他一起分享好不好？好。给吉吉，以后咱们摘水果，你也要来帮忙哦。那我来给大家分沙拉吧。好。给熊二。谢谢姐姐。熊大，这是你的。谢谢。萝卜糖。谢谢，谢谢姐姐。好甜呀。好吃了，小朋友们，有付出才会有收获。
经过自己劳动得到的果实会更加香甜哦。小朋友们，再见！掉牙的吉吉。太阳公公起床了，小朋友们去上学。唉，早上好啊，吉吉。吉吉，早上好呀。吉吉，你咋走那么快呀？这是俺带来的山楂，可好吃了，你要不要尝尝？吉吉，吉吉，早上好啊。吉吉安子，你来啦。你看，这是我给你带的大香蕉。吉吉安子，吉吉今天是怎么了？牙齿掉了真难看。咦？为什么要换牙呀？真烦人。要是牙齿能马上长出来就好了。嘿，有了！我记得奶奶说过，换牙的时候上面掉的牙齿要扔到床底下，这样就会很快的长出来了。我再许个愿望，我的牙齿就会长出来了。牙齿啊牙齿，牙齿啊牙齿，你快点长出来吧，长出来，长出来。好了，看看我的牙齿长好了没。为什么还没长出来呀？不行，掉牙这么难看，一定不能让大家知道。你们有没有觉得吉吉今天怪怪的？吉吉看起来很不开心的样子。不开心？难道……我知道了，难道是因为我昨天没有把这个陀螺借给他？那你赶紧借给他呀。吉吉，吉吉，你看我给你带了什么？看，你最喜欢的小陀螺，给你。哇！谢谢。吉吉怎么还是不开心呢？有了，俺们来给他讲个笑话吧。好啊好啊，俺最喜欢听笑话了。牙齿什么时候才能长出来呀？吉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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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原来你在这儿啊。吉吉，俺们来给你讲个笑话吧。听了笑话你就可以开心起来啦。从前有一只小蚂蚁，有一天他在路上看到了一头大黑熊。于是小蚂蚁钻进了地里，只有一只脚露在了外面。这时候另一只蚂蚁看到了，觉得很奇怪，就问小蚂蚁，你为什么把脚露在外面呀？
吉吉，你猜小蚂蚁是咋说的呀？小蚂蚁说：“嘘，别出声，看俺把大黑熊绊倒。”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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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吉吉今天真是太奇怪了。真好吃，太好吃了。熊二，你慢点儿。不要不要，俺都饿了。吉吉，你咋把香蕉切得那么小呀？吉吉吃东西的样子好奇怪呀。不奇怪呀，我觉得吉吉这样好绅士，就像一个真正的王子。是吗？是啊是啊，吉王子好帅呀。熊二，你应该向吉吉学习，像他这样吃饭多好看呀。吉吉王子，你怎么还在睡呀？妈妈，你手里拿的什么呀？是牙齿。真的啊？大家快过来看，妈妈捡到一颗牙齿。给俺看看，这房间里咋会有牙齿呢？是谁掉牙了？不是俺的，是不是你的，熊二？也不是熊二的，我没掉牙齿，我的牙齿没有那么小。怎么这么吵呀？吉吉王子，你醒啦？吉吉，这是不是你掉的牙？原来牙齿是吉吉掉的。吉吉，吉吉，你看，这是俺之前掉的大门牙。你再看看俺现在，大门牙又长出来了。吉吉，所以你不要担心，你这是在换牙，换牙就说明你长大了，而且牙齿很快就会长出来的。我知道这是在换牙，可是我觉得牙齿掉了，好难看。有了，嘘，跟俺来。熊大，你这是？你们看着吧。咦，给我一个，哎呀哎呀，吉吉你看，俺们现在跟你一样了。谢谢你们，笨王子觉得掉了牙齿也没那么难看啦。
小朋友们，你们开始换牙了吗？换牙的时候，掉了的牙齿很快会长出来的，不用担心哦。再见。冰上的萝卜头。冬天的森林可真漂亮，瞧，是谁正走来？光头强，萝卜头，萝卜头，你在干嘛呢？哎呦！萝卜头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的萝卜，哎呦！小心点，谢谢光头强，我帮你捡起来。谢谢你，光头强，你好厉害呀，还能在冰上滑着走呢。可我总是会摔倒。萝卜头，我带你去学滑冰吧。滑冰？今天大黑熊老师会在冰场里教大家滑冰，可好玩了。走了走了。光头强，你慢点。就是这里了。熊二，你来的这么早啊，光头强，看俺爹。哎呦，熊二，摔疼了吗？没事，不疼。哇，好厉害，咱们也快去吧。换冰鞋啦。来，快点换上。换完了。萝卜头，萝卜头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还是不滑了。你是害怕摔跤吗？别怕别怕，有我在呢。光头强。萝卜头还没有准备好滑冰呢。萝卜头，你先看我们滑，等你准备好了，老师再来教你，好不好？好。学滑冰，谁都会摔跤的呀。都会摔跤啊。只要记住，快要摔倒时，顺势扑下，弯膝盖，用带了护具的部位接触地面，这样我们就不容易受伤了。然后两条腿跪在冰面上，先抬起一只脚，稳住以后，再抬另外一只，慢慢站起来。屈膝，弯腰，触地。要是滑冰不会摔跤就好了。萝卜头，哈，猜猜我是谁？是谁呀？摸不着，摸不着。别闹了，别闹了。小月亮，快来一起滑冰吧。小月亮，原来是你呀。一起去吧，萝卜头。不要不要。为什么？我怕摔跤，不敢滑冰。别怕，我们会保护你的，滑冰可好玩啦。孩子们来喽，开车喽。好像是挺好玩的。别怕，我们慢一点。好样的，萝卜头。好样的，萝卜头，你可以的。哇，光头强，你滑得真好。我你怎么了？我还是不敢滑。哥，我还是回家吧。先别脱，我有一个好主意。什么主意啊？交给我吧。那我们等光头强回来吧。萝卜头。这是什么呀？坐上你就知道了。好，走喽。
萝卜头，闭眼就不好玩了。对呀，你快看。老师，你看。哇！怎么样，萝卜头，好玩吗？啊，太好玩了，感觉我在飞一样。萝卜头，自己滑起来呀更好玩，你要不要再试一下？试试吧，你能行的。萝卜头，嗯，萝卜头，没事的。开始俺也害怕，但是现在你看，怎么样？你也可以的。嗯，萝卜头，你先扶着椅子，放松。膝盖稍微弯曲一点，像我这样。对，先向外迈右腿。对了，萝卜头，再迈左腿。很好啊，萝卜头。俺跟你一起滑。哇，萝卜头好厉害！萝卜头好棒！谢谢你，萝卜头。光头强，小月亮。你们带着熊二练习一下，老师带着萝卜头。好的，老师。萝卜头，刚才你扶住了熊二，动作真敏捷啊！老师相信你很快就会学会滑冰的。真的吗？嗯，来，勇敢点，再试试。嗯。好样的。不会停，老婆头，你先等一会儿啊，老师去去就来。嗯，高头强，我们一起吧。好。再来。熊二，一起来吧。好。哦，膝盖微微弯曲，右脚，左脚，哎，没事儿，一步，两步，哇！啊，快看萝卜头！加油啊，萝卜头！萝卜头，你又进步了。来吧，老师带你滑一圈。嗯。其实摔跤也没那么可怕嘛。萝卜头，你多练练就能和我滑的一样好了。哇，得了吧，你还没我滑的好呢。谁说的？来比比。谢谢老师。要想学好滑冰，就不要害怕摔跤，老师也摔过很多次呢。只要穿戴好防护，就不怕摔疼了。一开始我很害怕，但是有大家的鼓励，我现在变得勇敢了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摔跤没什么可怕的。俺们一起滑吧。好。小朋友。
等壮等的吉吉。熊大凯特跟吉吉答应了山羊爷爷，周末要帮他采摘蔬菜。凯特，走啦，凯特，快点呀，凯特，来啦！凯特，你手里拿着的是什么呀？啊，这个呀，这个是不倒翁，是我爸爸送给我的。哎，好可爱呀！哇，好多蔬菜呀，摘菜喽！好。哎，吉吉王子，你知道右边是什么瓜吗？本王子可是什么都知道的哦。两边好像都是黄瓜，一个长一点，一个短一点。啊，长的是大黄瓜，短的是小黄瓜。那是丝瓜，短的才是黄瓜呢。你过来看看。这个是丝瓜，虽然呢长得像黄瓜，但不是。吉吉，你该不会不知道丝瓜吧？谁说的？我知道那是丝瓜，短的是黄瓜，本王子也说对了呀。熊大，吉吉萌萌，快来帮帮我！哦，来了来了。土豆，咋没看见土豆呢？本王子来告诉你。嘿嘿，吉吉，你快告诉俺，快告诉俺！刚才本王子弄错了，这一次我得让熊大知道本王子懂很多东西。嘿嘿嘿，吉吉，你说啥呢？没说什么。看不见土豆是因为还没长出来呗，是吗？那当然，我们给他们多浇点水，土豆喝饱了就出来了。哎，土豆，你可要快点长出来哦。熊大，吉吉，露娜姐，你们干嘛呢？快停下！你们浇那么多水，会淹坏土豆的。啊？可是不浇水，土豆咋长出来呀？开了！哎，土豆是长在土里的。吉吉，你不是说它还没长出来吗？本王子跟你开玩笑的。终于摘完了。吉吉王子，熊大，我还有事儿，剩下的就拜托你们了。交给俺们吧。再见，再见。熊大，吉吉，快来帮帮我！咋了，凯特？刚才干活的时候，不小心把不倒翁给挤坏了。别着急，让俺看看。材质应该是塑料，好轻啊，还有弹性，好像是空心的。有什么办法能修好吗？这个，这个不倒翁看起来跟我家的皮球一样，应该也能系好吧？要是我修好了，他们一定会崇拜本王子的。还是让本王子来吧。吉吉，你会修吗？当然，没有本王子不会的东西。哇，你们看啊，要是让它恢复原样的话，就得挤。不倒翁是空心的，还有弹性，是不是跟皮球一样呢？我家的球瘪了，也是被我一挤就好了。不倒翁应该也差不多。有道理。看我的。哇！怎么会这样？没事没事，只要只要再挤压底部就能恢复了。大概能行的。
耶！啊，我的不倒翁！琪琪，你真的知道怎么修不倒翁吗？这个，哼，本王子就是会。琪琪，遇到不懂的问题，就应该去问大黑熊老师。不懂装懂，反而会把事情搞砸的。哼，大黑熊老师都没我懂得多。我的不倒翁。我对不起凯特，我不应该不懂装懂，弄坏了你的不倒翁。没事没事，我会让我爸爸看看的，应该能修好。走吧。我们还要把蔬菜拿到储藏室里分类呢。走吧，吉吉。明明应该可以修好的，为什么失败了呢？凯特，我的全部分好了。凯特，凯特，吉吉，你做的真快。还有需要帮忙的吗，凯特？没有啦，都差不多啦。凯特，我想起来有事儿要先走了，谢谢你的不倒翁。吉吉，没有，也没有啊，这里也没有。吉吉，需要老师帮忙吗？猫头鹰老师，您来了真是太好了。猫头鹰老师，您知道怎么让不倒翁恢复原状吗？这个，可以用热胀原理呀。热胀原理？热胀原理呀，就是……终于完成了。凯特，熊大，你们快跟我来呀。吉吉，这是要干啥呀？来了你就知道了。吉吉，小心烫哦。不怕，我带了隔热手套呢。吉吉，你要热水干什么呀？嘿嘿。当当，凯特的不倒翁。嘿嘿，现在是本王子施展魔法的时候了。等等，吉吉，你这是要把不倒翁放到热水里去吗？是啊。你可别把它又弄坏了。放心吧，这回我可是查了资料的，你们就看着吧。恢复原状了吧？我的不倒翁好了，我鼓起来了。吉吉，你真是太厉害了。嘿嘿，那是当然，我加些冷水下去再拿起来。哇，真的好了。吉吉，你究竟是用了什么魔法呀？快点告诉我。吉吉，俺也想知道。这是热胀原理。热胀原理？对，所谓的热胀原理就像我刚才那样，把不倒翁放进热水里，他肚子里的空气被热水加热就会膨胀，使不倒翁鼓起来恢复原样。吉吉，你可真厉害。没错没错。其实我也是去问老师才明白的。吉吉，你终于不会不懂装懂了。我爱小金鱼。叮叮当当铃响了，幼儿园下课了。下课了，我们下课了。
今天春游，你跟熊儿带什么好吃的呀？熊儿感冒了，熊儿需要休息，不能跟俺们一起去玩了。我们这样，好主意。在哪儿呢？这也没有。熊大，快来快来，我找到了，找到啦！往哪儿跑？孩子们，拍拍手，快快来排队。熊二，刚吃完药，要注意休息。猫头鹰老师，园长婆婆找你。这就来。熊二，老师一会儿就回来。老师再见。他们都去玩了。剩下俺一个。好无聊呀！哒哒！小鱼，我和熊大帮你找了个小伙伴，这样小鱼就可以陪你了。你们就去玩吧，有小鱼陪俺就好了。熊二，再见！再见，再见！有你陪着俺，俺就不会无聊了。你看，哇！去看看。你们这么快就回来了。熊二，小鱼好像挺开心的。俺最喜欢小鱼了。熊二，你再说一遍。俺说俺最喜欢小鱼了，咋了？熊二，你感冒好啦。俺最喜欢小鱼。俺的感冒真的好了。太好了太好了，熊二，那咱们一块去玩吧。小鱼，俺要出去玩一会儿，你好好待着啊。快来呀。再见。老师再见。再见老师。再见。昨天俺早就忘了给小鱼换水呢。快点，熊二，我们去捉迷藏。来了。放哪儿呢？先放这儿吧。再放点吃的。熊二，你快点。来了来了。小鱼怎么没精神了？熊二，熊二，啥事儿呀，熊大？熊二，你都多久没换水了？小鱼都不能呼吸了。呀，水咋这么脏咧？俺这就去换水。熊二，你要好好照顾小鱼，可别又忘了啊。熊大，你放心，俺会好好照顾他的。
熊二，你去干什么呀？俺要去给小鱼换水。等会儿再换吧。本王子发现一棵果树，上面有好多的果子。嗯，有好多的果子。好多果子？哇！俺还是不去了。嗯，那本王子可要先走喽。小鱼，那俺待会儿给你换水。姐姐，等等俺，快点，熊儿，本王子要当第一个。姐姐，果子真好吃，俺的肚子都吃撑了，那还不赶紧谢谢我？谢谢姐姐，俺去找小鱼了。小鱼，俺来了。妈妈，这些给你吃。谢谢。小鱼，小鱼，俺来了。俺的小鱼呢？小鱼去哪儿了？小鱼，小鱼，刚刚还在这儿，咋就不见了呢？说不定小鱼，你快出来呀！小鱼从小鸟飞走了。俺要去找俺的小鱼。跑这么快？小鱼，小鱼，熊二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山羊爷爷，你有没有看到俺的小鱼？没有。哎，熊二，俺要去找俺的小鱼。你在哪儿呀，小鱼？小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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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快出来呀！小青蛙，你有没有看到俺的小鱼？抓到了！不是。小鱼。小鱼吗？快拿给熊二吧。俺的小鱼，小鱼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对不起，俺再也不把你弄丢了。是谁说过要好好照顾小鱼的？是俺。哎呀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熊大，老师，熊二，你可要好好谢谢老师，都是老师帮你照顾小鱼的。老师，俺知道错了。好了好了，你看，小鱼看到你多开心呐！你们知道他为什么这么开心吗？不知道。因为他回到了自己好朋友的身边呐。好朋友。好朋友，熊二，你身边有很多好朋友，但是对小鱼来说，他只有你这一个好朋友啊。老师，俺懂了，俺不应该在病好之后就不管小鱼了，都怪俺。熊二，不要哭，以后俺还有光头强会帮你一起照顾小鱼的。对呀、我和熊大为了把小鱼带回来，费了好大的力气呢。谢谢，谢谢你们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在家是不是也养了宠物呢？一定要好好照顾他们呢。再见。摔坏的奖杯。今天的天气可真好，小朋友们都在干什么呢？
这是我们参加运动会获得的奖杯，我们把它放在教室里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！那现在呀，我们就请一位小朋友帮老师把奖杯摆起来。请谁呢？熊儿，熊儿，你来吧。耶！真好看，来，我们给自己鼓鼓掌。下课了，小朋友们在踢足球。熊大，接着。不能用手拿球，谁说不可以？走开！熊二，把球传过来，给我，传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！熊大，老师说了，不能在教室里踢球，会撞坏东西的。哎，没事儿，妈妈说了，要听老师电话。我的，这是我的，给我！你怎么又这样？琪琪。就是，熊大，在教室里踢球真的不好，你快告诉他们，叫他们别踢了。嗯，我是不会让你们过去的。熊二，快把球踢开。嗯，这边这边，熊二踢得挺好的嘛。好好玩呀，熊大，再给俺试一下。熊二，别这样嘛，快去把球拿过来。熊二，这边这边。孙子，熊二，俺在这儿。哎，俺拿到了。啊！我们的奖杯摔坏了。到底该怎么办呢？俺也不知道该咋办。要是猫头鹰老师知道了，一定会批评我们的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马上就要上课了，该怎么向猫头鹰老师解释呀？你们说该怎么办？俺只知道猫头鹰老师是肯定会生气的。熊二，你别哭了，咱们一起想办法。其实。我们可以把奖杯给藏起来呀。嘿，哈，当，奖杯不见了。怎么不见了？什么嘛，这样是行不通的。对呀，老师一定会发现的。对呀对呀。好吧。让俺想想，要不俺们来编个故事。什么故事？什么故事？熊大，俺们编个啥故事呢？这样好不好？老师来了，俺们就说。同学们，同学们上课了，你们在说什么呢？俺们不关我事儿，不是我弄坏的。也不是我弄坏的。那奖杯是怎么坏的呢？毛毛，不要往那边看。大家都不知道吗？老师，其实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老师，我知道奖杯是怎么弄坏的。那你来告诉老师吧。是一只大鸟。大鸟。当时。一只大鸟有那么大，就像两个熊大那么大呢。是吗，熊大？是，有了。
是一只大鸟，它还有一双锋利的爪子，还闪闪发光呢。突然，唰的一下朝俺扑了过来。还好俺反应快，要不然啊，俺早就被那只大鸟抓走了。对对对对对，报告老师，我也看到了。它的爪子有这么长，它的嘴啊有这么大，吓坏我了。毛毛，快说说你看到的。对对对，我也看到了。一只蓝色的大鸟，蓝色的羽毛，漂亮极了。羽毛。你怎么说那只鸟是蓝色的呀？怎么办，熊大？你说老师会不会发现呢？熊二，老师，到，那你来跟老师说说你看到的是什么？老师，熊二，熊二，是什么？是大鸟，是大鸟，它有一双巨大的翅膀，扇动起来可以刮起大风，吹得俺睁不开眼睛。蓝色的大鸟飞来了，你们的诚实却飞走了。猫头鹰老师，你别难过了，俺来帮你把奖杯拼好。俺也来帮忙。我也来。孩子们，你们知道老师为什么伤心吗？老师，因为老师最喜欢的小奖杯弄坏了。孩子们，老师伤心并不是因为奖杯，而是因为我信任的孩子们撒谎了。奖杯坏了还可以把它修好，但是诚实丢了就很难再找回来了。都是俺不好，连足球都接不住。怪俺，要不是俺撞上了柜子，小奖杯就不会打坏了。老师，都怪我，是我踢球太用力，熊二才会接不到球，熊大才会撞到柜子上。老师，是我带来的足球。我也有错，我不该叫大家在教室里踢足球。别忘记，老师，我也错了。老师，俺们再也不撒谎了。好好好，孩子们，诚实又回来了，下次可不要再弄丢了哟，好不好？可是奖杯该咋拼呀？我知道了，用一根长长的绳子，然后紧紧地缠住它，不就可以了吗？不行不行，这样一点都不好看。毛毛，不好看吗？我想到了，熊二，我们用这个吧。方头强，这个是啥呀？这个呀，叫米浆糊，是用米饭做的。来，看我的。然后把它粘起来。哇！看，粘住了，给俺看看。真的连起来了！奖杯，快拼奖杯吧！哇！猫头鹰老师，小奖杯没有以前好看了。老师可不这么认为，小奖杯穿上了诚实的花衣裳，变得更好看了。我们知道了。